谢谢你，不客气。你为什么要帮我？要知道，如果被他发现，你也会没命的。虽然我不知道你是什么身份，不过这个女人她不是什么好人，所以帮你应该没错。再次谢谢你，我该走了。哎，你干嘛去？我得出去啊，还有朋友在外面等我。先别出去，那个女人应该也没有走远。 怎么办？你是南京政府派来的吗？来医院做什么？就我一个战友。我想，或许我可以帮上你的忙。不行不行，这太危险了。我不想因为我而连累你。在这件事上，起码我是一名中国人，该救谁，我有选择的权利。 找到了吗？那边找过了，没有周小姐。这可怎么办呢？我怎么这么笨呢？我。哎，这是我们科室平常堆放杂物的地方，一般没人会来。你们可以在这里换衣服或者藏身，很安全。刚才吓死我了，我以为你被固定认出来了。 他应该就是没有认出我，所以才一路跟过来。哎，那还好。哎，见到营长了吗？他还给我们提供了一个方案。什么方案？你记得当年你们是怎么把我从日本人手里救出来的吗？哦，你是说？医生，医院的警报铃在哪儿？警报。 现在我们医院可能混入了共产党的人，目标是向宾里，所以我们一定要警惕起来，盘查一切有可能的人。我会通知远方，除了我们的军队的人，不再救治其他人。宋时英什么时候派人过来？说是已经在来的路上。怎么回事？什么声音啊？快点，快点，封锁所有出口！快点，快点，快点！ 干什么？站住！着火了，需要赶紧转移病人。不行，没有伤及面了，不能走。这都什么时候了，你看看这眼。一个病人被烧死了，你不能有责任吗？好吧，我来。 哎，还睡呢？这都几点了还睡呢？哎，醒一醒，醒一醒！队长，队长，你没事吧？报告。 外面都收拾完了，快，快走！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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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
不能再追他，会伤及无辜的！快撤！燕窝，追！疯了！
我听仔细了，一个活的都不要给我放出去，听到了吗？是。向明礼，你这次跑不掉了。明礼，对不起，没能把你救出去。是我拖累了大家。 是我活捉向宾礼的，金条三根；活捉其他人的，赏金条一根。想发财的兄弟，都给我冲！是。兄弟们，上！ 顶不住了！给我上，兄弟们，快！ 之前看过向宾礼的，只有顾小姐带的一个女孩。后来，我派人调查，这个女孩啊，就是方世元的女儿，向宾礼之前的未婚妻，方静雯。方静雯，方静雯去看过向宾礼，是什么时候？我怎么不知道？不然，太君，这事儿我本来是想跟你汇报来着，可结果顾小姐说。 这事儿他做主，不用向你汇报。你刚才干什么去了？为什么现在才来？向宾礼逃跑了，总得有人抓捕他们吧？我刚就不说这件事情了。我听说，之前你带着方静雯去看过向宾礼，是吗？是的。为什么要这么做？你之前说过。 审问向宾礼需要以攻心为上，所以我只是想帮他们一个忙，让宾礼对我有所缓和。其次，方静雯这边也有突破口啊。这只是找个突破口，我现在看到的是，你被共产党当成突破口。我现在说什么都于事无补了，我已经安排了三路人，分别从向宾礼家、仁义药厂和方静雯家里去抓捕他们。 我希望你再给我一次机会，我会亲自抓住他们的。你可以去参与抓捕向宾礼，不过行动由宋局长指挥，你要全力配合他。宋局长，现在外面都在打仗，所以不必再有什么顾忌，但务必要小心。放心吧，我一定会把向宾礼给抓回来的。 金柔，金柔，你别拉我呀！这么大个宅子，说不要就不要了。哎，没说不要啊，你先走，房东少爷给你看着。可是宾礼呢？宾礼不回来，我哪儿都不能去。太太，我跟你讲，少爷已经让我们给救出来了。救出来了？对。你没骗我吧？这事情我怎么能骗你呢？就在昨天晚上，让我们给救出来了。 他现在在哪里？你快带我去看他呀！行，他现在很安全，你就别担心了。现在关键是你呀，日本人肯定会找上门来的。
咱家这么多条人命，现在赶紧上车，回老家就安全了。回老家？好吧，那我听您的。 这次战役是我们中国军队率先发起的，前期打得还不错，可是这日本人肯定不会善罢甘休的。收到最新可靠的消息，这日本人已经在日本本土集结了10000多陆军，登陆到了上海，组织上指示我们，抗战乃全国和民族的头等大事，我们一定要摒弃党派之间的摩擦和隔阂，支持友军在上海的抗战。 来，斌斌，喝点汤吗？我喝不下去。多少喝一点啊？喝点吧。对了，我姨娘，我姨娘怎么样了？山口英雄他们一定会报复的，他们必须马上转移。你放心，我都安排好了。金荣啊，负责转移家里人和厂子里的工人；顾凯负责转移方静文。 我都把他们安排到你无锡老家去了。哎，啊，你回来了，怎么样？该撤的都撤了。姨娘，姨娘怎么样？你放心吧，她已经安全撤离了。就是啊，不想走，说要等你回来。我没辙了，就告诉她你已经被救出来了。她呀，非要来见你，被我拦下了。 那方静文呢？也成功转移了吗？不知道啊，顾凯没回来吗？顾凯，你回来了。怎么了？倒是说话呀。我把静文给弄丢了。这。 英雄，兵里他们抓到了吗？向兵里跑了，方金文跑了，向兵里全家也跑了。你这是什么表情？你希望我抓到他们，还是没抓到他们？我当然希望你抓到他们。可是，对不起，这次是我的失误。
我愿意承担所有的责任和任何责罚。算了，先按兵礼，民不该绝，不过顾影，我要提醒你，过于重视感情会成为李之命的弱点。明白了，义兄。义兄，我想求你件事情。咱俩之间不必说求。我想你派人把顾凯给接过来。你知道你这个爹爹是坚定的反日分子吗？我知道，可是你也知道，他毕竟是我的亲弟弟，我唯一的亲人。现在打仗了，我就是担心他拿着枪在街上到处乱走。你要不就派个人把他抓回来，先关一阵子，等到战争结束了再把他放出来。好吧，我答应你。谢谢你，义兄。1937年8月22日，原西北主力红军及中国工农红军1、2、4方面军改编为国民革命军第8路军，由朱德、彭德怀任正副总指挥。中国绝不放弃领土之任何部分，遇有侵略，唯有实行天赋之自卫权以应之。哎呀，老郝，目前国军在前线战事非常的惨烈，日军的武器威力都要比我们国军的武器装备要好，而且这几年他们在上海也修筑了很多坚固的防御工事，国军炮火根本就无法打击他们的防御工事。不但这样，日本海军的炮火让国军将士伤亡惨重。就在昨天晚上，我让金荣去打探了一下前线的消息，当时得到的反馈是36师已经突破了日军的阵地，进入到百老汇路，在这儿。但是走到了惠山码头的时候，却遇到了日本海军自卫队强大炮火的阻击，这样前后都分散了，形成了混乱。日本的便衣队还有汉奸队也趁机纵火作乱，在巷战中国军战士伤亡惨重啊。目前的情况还不是特别明朗，我们和国民党军现在是一条战线上的战友，国民党军有难，我们绝不能袖手旁观。是是，组织上给我们下达了最新的战斗指示，之前呢我们只是一些情报侦查，接下来情况有变，才会是真枪实弹的战斗。太好了，我早就盼着真枪实弹跟日本人干一场了。毛泽东同志呢，在陕北洛川冯家村的一个会议上，就军事问题、国共两党关系问题和共产党现阶段的基本任务等重要问题做了详细的分析报告。主席怎么说？这个你看一下。7月7日卢沟桥，中国军队的抗战已经成为中国全国性抗战的起点，中国的政治形势从此开始了一个全新的阶段，这就是实行抗日的阶段。这一阶段最中心的任务是动员一切力量争取抗战的胜利。虽然以前我们和国民党军有过不少的摩擦，但是抗日乃全国和全民族的大事情，党中央吩咐我们一定要配合友军支持他们的战斗，钳制和消灭敌人的有生力量。报告队长，所有人集合完毕。
顶住！如果咱们再顶不住，上海就要完蛋了！给我狠狠地打！啊！同志们，党中央指示，让我们牵制敌人的有生力量。刚刚得到情报，在我市中心自来水厂，有个日本的重要据点，那里面藏匿着很多他们前线的战略物资。我们今天的行动就是端掉这个日本据点，截断他们往前线运送物资的支援。听懂了吗？听懂了。老黄，我们走了。保重，等着我们胜利的消息吧。出发，走。给我记上一功啊！只要不是我远房表弟在这个水厂里做工画出这个平面图，那咱们可麻烦大了。我说你什么时候开始贪功了？行，只要拿下这个据点，就给你记一功。哎，你看啊，你带部分兄弟从正面进攻，给我狠狠地打，要打到对方觉得我们就要从这儿冲进去，然后带着顾凯从铁路往那边进去，我们在这儿汇合，好吗？好。前田氏はここに残って他の人は全部の敵を全部殺してよ。はい。敵が強すぎる。ヒロチマ、急いで支援を呼んでくれ。はい。金荣已经开始动手了。你打古方东门，我打西门。是，你们四个跟我走。是，跟我来。Oh!
上！抓紧时间行动。是。どういうことだ？臨時大学を空輸しろ。あそこは人がそこを攻撃しているな。早くに乗れ。はい。ジャベあたりの暴動はどうするのか。そっちの方が重要だ。車を合わせ。はい。队长，队长，怎么样？炸弹都布置好了吗？后边弄得差不多了，队长。这里全部都是好东西，你看，都是全新的装备。好啊，是时候给咱兄弟们换上新装备了吧？换，是，能拿多少拿多少，抓紧时间，快，嘟嘟，快点！好，好，是。이雄제안벨리마야오르는다녀그라계속해하얗그다不能这么打，赶紧撤！队长，那是英雄，咱不能放过他。对，不能撤，绝对不能放过他。英雄的命早晚是我的，别废话了，执行命令，抢救突围掩护，好。撤！
やつらを逃がすな。おい、队长，老郝让我带消息给你，保山吃紧，组织命令我们这边立刻赶去增援，配合友军行动。好，知道了。保山出事了。开战以来，保山已经几次易手，可千万不能把保山丢了。如果保山丢了，向南可以直接攻入我们的上海市区，向西，那就是罗店。怪不得日军十五集团军现在正在攻打罗店。金荣，哎。马上组织更多我们这边的队友支援宝山。是，走走走。最近戦時のことははっきり見えない状況になった。国民党軍の最小だけが強い攻撃に叩いた。国民党の攻撃はもうすぐ終わりだ。次々と反撃しようと本部から命令された。前線の作戦は心配しないが、心配なのは私たちの候補だ。今日、ある臨時弾薬庫が共産党組織の正体に襲撃された。外部の作戦は皆さんの努力に頼んだぞ。上海の安全は、山口君。はい。君とその部下を上海の安全保障してほしい。今日はもう弾薬庫一つ失った。もう二度と怒りたくないんだ。各家ご安心、全力つけいたします。撤。撤。撤撤。是宝山方向，宝山危急，兄弟们加紧行军。撤撤撤。撤。兄弟兄弟，怎么样？谁来了？怎么样？来，喝点水。慢点，慢点，慢点，慢点。你是哪个部队的？你们是四十九军的援军吗？对，我是驻守宝山九十八师第五八三团三营的。我们的姚子清营长让我向上级汇报，宝山失守。营长还有剩下的六百人，他们决定以身殉国。我没想到宝山这么快就失守了，咱们还是来晚了一步。团长，鬼子的坦克。坦克都来了，咱们手里还有不到一个连的兵力，又没有反坦克武器，不能跟他硬碰硬。来人，找人护送伤兵，骑马先走。其他人，跟我向后撤退。兄弟们，都利索点，说不定一会儿日本人巡逻队就过来了，小心啊！好好。
起来。真没想到啊，刚刚从鬼子那儿缴获的联系文就用到他们自己身上了。这就叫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队长，队长，那边好像有一群鬼子在追一群国民党的士兵。既然是友军，咱们去帮他们一下。嗯，出发，走。几个手榴弹，是，走，小心点。二民，到，去给国民党军带路。是。罐头盒子，快跑！顾凯，快跑！快，快！怎么样？没受伤吧？没事。这压根就不管用啊！怎么办？这？之前不是埋了地雷吗？给他引到雷区去，我就不信炸不废他。行，哎，快跑！走！从这边，那边的兄弟跟我走，快！啥情况？啊？不会有啥阴谋吧？这兵荒马乱的出来帮我们，肯定是抗日的队伍。走，走。快点！这么多地雷炸不死你们！我
我们居然差了辆鬼子的坦克！就是，这以后咱们可出去有的说了。别傻乐了，后面肯定跟着步兵，赶紧撤吧！行，走，兄弟们撤！ 和平。